Hello， 大家好，我是解说谁车。那今天给大家带来一部视频，是《隐匿之神》的啊。新的一天，给大家带来一部新的视频。那现在是北京时间的一个凌晨，具体是几点，我这个眼神不是很好，我近视，那也就不给大家报点了。那今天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要打的英雄《隐匿之神》，咱们应该怎么打？那我上来跟咱们家辅助要个灯，但咱们家辅助，可能是配置有点问题，这连接的时候还有点慢呢。我觉得这个方面不是很人性化哈。咱们要进就一起进，要不然就是，等一下队友什么的。这样的话，咱们也便于和队友沟通。这你配置好啊，你先进去了，那万一出了一点状况什么的，算谁的？啊，不过这咱们发下老手就行了。然后咱们来看一下，如果他真的强行不给我一个数的话，好吧，我还是可以打一下的。因为隐匿之神这个英雄，他通常见的打法就打一个猎单，然后等级达到三级或者是一定等级的时候，咱们可以配合游走杠克，然后抓一下对面野地，研制一下对面的经济。那这个英雄不要求在前期打出很高的伤害以及爆发，也不要求他打出非常可观的人头比，他只需要做到就拖对面经济。因为这个英雄他自带一个隐身技能，而且这个隐身可以隐很久很久，所以这就是非常可观的一个点。那这样的话，我们在下路如果遇到对面的大哥位，哎，咱们有事没事，哎，聊死他一下。那对面野地打残血了，或者是要收野，哎，咱们过去隐身过去，脑子一下，是吧？很轻易的就研制了一下对面的一个经济发展的速度。那这边我买了一个灯，问咱们家辅助要这个草纸未碎之后，我是把灯放在了这个反杠杆的这个眼位上面。大家不要就是轻易去封野，因为你封野的话，一般在高端局都会带一个反影进行来。就反你的灯，反你的眼，那这在这个时候咱们可以就换一个眼位，比如说反一下对面杠杆，比如对面打野打完了，他会从这边绕过来来抓你。那这边我的隐匿找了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怎么说呢，溜缝子的一个位置哈，从这边我可以吸到经验。对，然后这边能吸到经验吗？吸不到吧，离得确实有点远啊，吸不到。那咱们往前面走一点，那在这里就可以吸到了。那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隐匿之神隐身真的非常恶心，他想抓我。他们家分路情况给大家先报一下，那这一把的话应该是他们家死亡天使猎单，然后死亡骑士打个中，海盗王在下路打一个辅助，双子打野，然后哎呀抓我啊！大家先看完这一段。那这边可以看到，这边对面是想抓我，一手一技能 Q 技能直接隐身。那我这边隐身过后再找一个比较容易溜缝子的位置哈，那继续吸经验。那你发展我肯定也要我的经验。那这边对面的话阵容也差不多就这样了，那剩下大家都看到了，一个海王直接打一个下路，然后海盗王，是海盗王吗？记不清英雄名字哈，那就叫他海盗王好了。那这边的话可以看到我们家一个撒旦，一个冰冰女神，那这两个人是打个优势路，一个辅助，一个是安心发展经济，还有一个就是一个雷神。那我这边我们家打野是一个双子，两边都是双子。那这样的话有双子，说实话他即使有双子，他前期游走范围也就是在上路以及是中路，他很难就游到我下路，所以这边我一切就靠自己。所以你打劣势路的时候一定要做好一个心理准备，那就是劣势路就他妈是个劣势路。对，这音同字不同啊，字不同那就是意不同。那这边的话我是直接达到一个四级，达到四级之后我来选择帮他们家中路控下符吧，兴许能发生一些什么，到现在一血没有爆发。那这边控一个清醒之后，留下对面野地好了，因为对面有个双子一看就是打野的。那我这边可以从这里来蹲他一下什么的。那这边关于隐匿的加点，建议大家就是一级点一个 Q 技能，你的隐身先点，因为这是你的逃生的一个根本所在啊。你二技能你放出来，有人会说啊，我二技能电影放过去沉默对面很牛逼很厉害。你错了，因为你逃生的话主要还是靠这个隐身，你即使电影沉默到对面，但是对面长手英雄 A 你几下什么的，你前期电影沉默三秒有个没用啊。而且我们一技能在短爆发之后有短暂的四次攻击速度加成，所以你配合你的三技能缴械一起使用的话，在前期虽然说你在打劣势路很难就贴身去打你们家对面的那些大哥什么的，但是你这个时候你点这个还是会有用的。你加点的话就煮一个，哎，我操，差点死了，能不能不要在我接受技能的时候这么凶啊，
过分啊，真的是。好，那这边啊，我们继续说一下关于他的三级呢。他三级呢，我是这边是一个主点的，因为我觉得主点的话，他一技能前期即使攻速提升上来，也不是有很大的作用，而且这个英雄在前期就是个刘疯子打的英雄。我们可以在第一件装备出一个融合鞋，融合鞋出完之后，咱们可以出一个勇气勋章。那出完勇气勋章之后，咱们接下来装备就非常的多样化了。那这边的话，大家可以看到烈士路真的非常难打。这边的话，如果咱们家换一个人去打烈士路，兴许就死了。因为这边配合一个海盗船长，船长和一个海王之心，这双减速如果全部打到你的身上，说实话，够你吃一壶的。哎，这边比赛进行到四分钟，两边的一血没有爆发，但这边海洋，我天哪，他这边是直接一技能、二技能踩过去，无视了这个地形。所以说，这个海洋这个英雄在高端局打输出位置，真的是非常常见的一个英雄，而且这个英雄真的是有够恶心，非常的赖皮。但你也拿他没办法哈，那个英雄还是其实没什么输出技能，他主要就吃装备，而且他打钱的速度比较快。但有这两点打输出的话，差不多也就够了。那这边我想偷掉对面的这个死亡天使一级电眼，他这边直接开大，没有打算跟他继续刚。哎，这边电眼好，哎，那这边反打应该可以。那我还有三秒就有一个隐身了，但这边我操你！好厉害啊，能不能不要老是逼我说脏话，真的过分，我都还在消音哔哔哔什么的。好，那这边可以看到咱们家的双子一个 Q 技能 Q 过来之后，哎，这上路两个人应该还是不好留哈，两个双奶，一个死亡天使奶一下死亡骑士，奶一下，你这两个英雄名字里都带死亡，我就没看你头上顶个死字啊。啊，不过没关系，咱们隐匿的我觉得过渡装备最有性价比最高的就是一双鞋子，他的鞋子如果出一个融合鞋的话，配合他的三技能，他的攻击会很高，可以在短暂的时间内打出非常高昂的一个爆发。那这边可以看到雷神一个大双杀，我操，好狗啊！所以说雷神这个英雄是非常吸仇恨的一个英雄。不过没关系，我觉得这把我的隐匿多半是可以打开日本。好，那这边咱们加点介绍完之后哈，咱们就主三辅一，然后有大点大，然后二技能咱们前期点一点就行了。虽然说你电眼你会觉得这个沉默很厉害啊，但你这边还秀我一手智商，你这就不对了呀。那这边的话没有打算继续去杀他，哎，这边后面有一个应该能走掉，还有一秒隐身，好，隐身走掉之后我还想反杀一下，那这边我这边可以直接大弹，嘣！算了，那个伤害应该是不够的哈。当隐匿的大招伤害其实是非常厉害的，因为它还会附加一定的伤害。那这边可以看到雷神在交了自己人头之后，给我创造了一波输出空间 ，biu biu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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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iu。好，那其实通常的话，咱们打隐匿有很多种打法哈。就比如说新手比较喜欢，因为隐匿这个大招技能可以在后面无限的放风筝啊、收人头这种。这种打法也是可以，但是并不是很建议大家这样打。这样打的话，可能你会收到人头，但是这样的话打团你们家就基本上处于一个四打五。那为什么把这个英雄设计成短手呢？短手英雄具有隐身技能的英雄，在 MOBA 游戏里面，像 DOTA、梦三啊，这样的游戏里面，一般都是高爆发英雄，它可以在瞬间、短时间内打出非常高的爆发，所以说。那既然你有这么高的爆发的话，一定就要把你的输出最大化。那这个时候可以看到上路死亡天使应该是死掉了，没有问题。那我是一手电眼插过去。那这个时候咱们来介绍一下关于隐匿的连招吧。隐匿连招咱们通常可以就你隐身过去，然后先 A 一刀，在他附近，然后迅速的用你最快的手速，单身三十年啊，婚后就二十多年的那种手速什么的，就一个二技能插到地上。电眼引爆，那这样的话咱们配合队友，那触发三技能被动，那一波 combo 打到对面身上的话，基本上对面也就交了人头了。因为隐匿这个英雄的话，他的爆发能力和前期游走能力是异常的强，所以说的话，那咱们有这么强的一个资源，为什么不好好利用一下，对？那这边咱们大招技能，暂时没打算交啊。那这边我先打出一波伤害，再给一手大招，哎，双子回头了，我去，好吧。
没想到最后 A 了一下，虽然说死亡给了一手他 W， 但是最后这个人头是被我一下缴械应该是 A 掉了。那这边对面上路要打，不想管对面啊，哇他有大，还有大就先不管他，咱们先去后面去切一下对面的大哥位，因为咱们有一个三技能可以缴械，让敌方两秒之内无法使用普通攻击，所以这个时候咱们就可以先去优先去切对面的这个大哥。当然对面大哥走位不错，藏得非常好哈。那这边双子我过了，哦是不啊，那咱们先忘了刚刚看到那一幕啊，其实很正常嘛，没有视野被单杀反杀什么的，我觉得这种事情我很正常，我已经习惯了，人生三大错觉嘛，我能单杀，我能反杀，我不能死。那我今天已经经历过了前两个吧，说实话哈，我是不太想再经历后面那两个，什么我能反杀什么的。其实咱们一场的教学视频平平淡淡打完就不错了。好，那这边咱们来介绍一下隐匿出装。那这边我没有选择去出一个隐匿徽章，而选择去出一个雷锤的雏形。那这边我如果就是把我的这个碎骨锤先出来的话，我这前可以打出很高的一个伤害，而且我留人的话也是有了一定的技能嘛。因为我这个英雄他大招技能虽然是有减速，但如果我们如果是憋一个隐跳刀跳过去切的话，这就有些浪费了。所以说因为咱们出装备尽量就挑平滑一点装备去出，如果你去优先去选择就憋一个大剑啊，你是个大哥你优先憋了一个圣剑啊，说圣剑不大合适哈，你是个大哥你他妈憋了一个永恒之枪，憋了15分钟，你打团有什么用呢？800多滴血去打团去吧。好，那这边咱们继续说一下关于隐匿的第二套连招。他第二套连招可以怎么打呢？咱们可以先在他身边放大，然后贴着他 A 他。那他的打法是非常多样化的，你可以就先 A 再大，你也可以先大再 A， 但是你一定要 A。 很多隐匿我见过，很多隐匿他们就是只放大不打人，那给你一技能和三技能干什么？留缝子啊，把这当成植物大战僵尸完了吧。那这边双子拉了一个蛮大，我去不，刚好拉我脸上。好，那这边在我达到11级之后回家，可以出一个力量石头。那这样出了一个力量石头之后，我应该可以到差不多1000血啊。这边拍一个眼，电眼具有反影效果，这一点我在前面没有跟大家说，因为大家可能都知道哈。因为电眼反影的话，其实还是蛮省经济的，毕竟一个真视眼100块钱，虽然说它的电眼给的视野范围是非常的小，但是它这个反影的效果是非常不错的。你可以在追杀敌方隐身单位的时候，或者是反对面眼的时候就放一个。那这样的话，我这波先不回家不急，用鸟运过来。我这边已经快，我觉得我已经快挤进于 carry 状态了。虽然双方人头比是10-13，但我这时候是非常有自信的。只要不是很逆风，隐匿这个英雄都可以打出非常高昂的爆发。那这边可以看到有一个回复神符，好开心。那这边对面的这个，你把钱退给我吧，你不要演了，你演的好假。也是跟大家开个玩笑啊，水车发誓，我打视频从来不请演员，真的，都是自己就是单排双排排出来的，我从来不请演员，真的，相信我。好，那这边可以看到比赛进行到现在，咱们家人头比也是占据了一定的优势。那这样的话，我隐匿可以选择的打法就非常多样化了。我可以选择去走一个极限输出流，去秒切对面后排，我也可以出跳刀隐匿。大招技能之后跳过去隐身，然后切他几刀也可以切死人。所以双方在一个装备势均力敌的一个情况下，隐匿这个英雄真的是占据了非常大的优势。那我是不是跟你说了，我介绍技能的时候你不要打我，你把钱退给我，你不要演了，过分呢、你真的应该再去读一遍演员的自我修养啊。好，那这边可以看到咱们家雷神是直接一大输个三杀，
哎，你这给我打的。好，那这边咱们就来说一下隐匿的出装吧。咱们隐匿出装在出了我说过非常重要的一个过渡装备，就是它的融合鞋。融合鞋出完之后，咱们选择可以勇气勋章。勇气勋章的话合身比较平滑，也就700多块钱一个小件，但是它的作用是不可小视的。它作用第一，它可以减护甲，第二减魔抗，虽然是双方都切，但是你一个刺客英雄双方都切，你只要吸到对面身上，哎，对你还是有利的。但这把的话我经济还是蛮不错的，那出一个优先出一个碎骨锤去粘人，或者是打出一波成吨爆发，哎，都非常不错的。那咱们还有另一个出装，咱们可以出一个回复之印。回复之印，但是咱们出回复之印不是为了出这个分裂哈，出分裂是真的没用。我见过很多隐匿还有剑圣去出一个分裂，说实话我觉得真没用。因为分裂这个装备，首先咱们 H 龙超神英雄这个游戏，它你他虽然给我一个满大，但是我继续介绍哈。咱们 HON 这款游戏本身节奏就是非常的慢，那你再出一个分裂之后是不是十分的拖经济？咱们出一个分裂可以，但是我觉得出分裂的性价比真的是非常不高。咱们可以在出了回复太主印之后，回复印之后，咱们可以出一个那个凌空法球是吧，来抵挡一下敌方的先手或者是一波成吨的伤害打到你身上。毕竟我这个英雄是一个嘲讽脸，真的隐匿之神在游戏里确实是嘲讽脸，我觉得很多隐身英雄都是嘲讽脸。对面会优先，要么然就是对面不想切你，要不然对面就会优先去切你。所以咱们在打这种经常被切、容易被切的英雄的时候，一定要慎重你的出装，可能一个出装走错了，打团的时候就完全没你什么戏份了，你就可以领个盒饭啊，盒饭里面只有素菜，没有鸡腿。那最近也是四月天刚好是春天嘛，春天人就比较容易困，人一容易困呢，说实话精神就不是很好。我最近经常有跟查查一起打游戏，他因为比较老了嘛，所以一打游戏经常犯困，他一犯困不要紧，好家伙打个空啊，人一困啊，小牛空大，然后鬼哭空吼，年纪大了嘛，可以理解他。好，那这边咱们继续说一下出装。那咱们在第一件装备出完之后，咱们依旧还是两件选择，咱们可以出一个碎骨锤，也可以出一个破甲，也可以出一个林肯法球，那咱们也可以出一个 BKB。 所以说咱们的出装一定要慎重一些。那对面的话这边因为是没有法爆，所以我这一把可以出一些别的装备，比如说极限切后排的那种攻击非常高的一些装备，也可以出一些法球。那我这边法球选择的是一个破甲之锤，因为我出了破甲之后这个输出能力是非常不错的，也非常可观。而且我先出的是一个铁锤，那即使有一些情况，我可以及时把我这个铁锤改成一个 BKB 来出。好，那这边可以看到下路一波团打过来，对面是直接被我切掉了一个死亡骑士。那这边对面的死亡天使，哇，你们两个人的名字好像啊。哎，这边躲掉了这个双子的满大，不是满大应该是。然后这边隐身切过去，1、2、3、4 biu 我的头。好，那这边切掉之后，我的人头比是8-3-6，人头比进到现在17分钟是7-17，我方目前暂时领先对面10个人头，但对面有一个稳 C。 咱们家的 C 撒旦，说实话这个英雄的话，如果说输出能力和海洋来比确实是会稍有欠缺。那这边可以看到我直接合了一个两级破甲，那合了两级破甲之后，大家会看到我接下来的一个输出能力真的是非常强。但是我有说过一句话，就你有了生存你才能够有输出。所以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打游戏非常谨慎的人了，即使我有时候会打得很浪，但是我还是非常谨慎的。那接下来那件装备我会选择去出一个林肯法球来防一下对面先手，因为对面有个海盗王嘛，他勾过你把你勾过来之后给你说的，给你脑炮。然后对面死亡天死亡骑士也是他的大招技能，可以秒人，就是你半血的时候他一刀砍过去 biu 就可以把你秒了。所以这个时候我就应该打得小心谨慎一点。对，即使是优势咱们还应该小心谨慎，毕竟你优势的时候对面杀你一下就1000多块钱啊，你杀他400多500多，那这样换人头肯定会亏。所以咱们打出优势之后尽量保证自己不死，然后去你以为你吃了一个隐身真的厉害吗？不知道电眼能反隐啊，
好，那估计看了这个视频之后你应该知道了哈。好，那这边咱们来继续看一下这波团战。我刚有说过啊，生存真的很重要。那我天，这一打团就满屏都是肉，可以看到我在后面直接又不是我人头啊。好，没关系，那这边哇，我这个人品直接一刀切死，一刀切了个眩晕。咱们打这种隐身英雄，水车说过就爆发非常高，非常高的爆发，所以说咱们在有爆发的同时，也是我前面说的，你就有优势，不能去死，你尽量去出一点生存装备，在打出优势之后，咱们如何继续扩大化这种优势呢？这个我看有的很多朋友就可能刚接触 MOBA 游戏，他们会就是有优势的时候可以打得非常顺，但是一到他们知道优势，但是不知道怎么去扩大优势，他们就完全是固步自封。那这样呢，打的话对面几波，哎，就给打回来了。那这个时候咱们如果有优势了，咱们可以去选择，哎，清对面野，打完团之后清一下，去清一下对面的野，然后咱们也可以去推下对面的塔。但是你一定要注意把你的生存装备给补上去，在有优势的时候一定是不能死的，不能说不能死，一定要死很少次。那这一点的话我做的还是不是很好，因为我就是有优势的时候我比较喜欢浪，这一点的话不建议就搭去学。即使我装备就有出那个生存装备，但我有时候就喜欢作死，所以有优势了我会哎苍井去越塔去杀。那这边可以看到对面的这个海盗王，哦哟，你干什么呢？是吧，大家可以看到他刚刚是跳过来想切我，但是被我隐身，他撒粉，我转身就跑，回头一个电眼引爆。那这边他沉默六秒，足以就我去切死他。但我如果吃他一套 combo 的话，说实话死是有点难哈，我就不信他一套 combo 能带走我1400的血。但是这被打的话，谁心里都会多多少少有点不开心嘛。哎，这边我想强行去追一下这个这个双子回来。哎，我这边大好了，哦，你看看，回头刚问一下，你有病呢，去死吧！啊，那边切到他之后，哦，我这边兵切我好痛啊。不过那边咱们家团也是打完了，那我这边刚好可以回去。哎，从这边咱们家队友抗打，我可以走掉。像隐匿的话，咱们一般可以就通常在打团之前去直切对面大哥。哎，也可以就是在打团的时候咱们去切一下后排，打法是非常多元多样化的，咱们可以根据节奏走向来打，你适合哪个节奏，你对哪个节奏比较舒服，你去用这样的节奏来打，不然的话你老跟着别人的节奏，你自己节奏就没有了。很多玩家就玩得好的都是节奏型选手，他们就如果一场比赛只要掌握到了自己的节奏，那他们就可以把接下来的优势扩大很多，甚至是碾压对方。那这边的话我可以直接出一个零啃法球，零啃法球出了之后，哎，基本上对面像我上一波杀那个海盗王，哎，我就不用这么费力了哈，我可以连电眼都不放，反正就是 Q， 哎，加速一下就干他。那这边的话，哎，TP 过来。其实我昨天有看我朋友瘟神，瘟神他比较喜欢打的英雄，一个是隐匿，一个是审判天使，哎，他打这样的英雄就非常的虚。有时候看他战绩会很好，但是他真的打的是非常的猥琐啊。他就有时候他总是认为这样的英雄不能开先手，他觉得隐匿不能开先手。其实每波团谁开先手都是可以的，就是看你这个情况。那这边可以看到反正切在对面死亡期，我操，这边咱们家雷神这个爆发已经打的就是相当恶心了。哎，没死啊，我这边减速，我隐身过去，哎，能不能走掉？你应该走不掉吧，回来，要树林也没看人，算他没打好了。像隐匿这样的英雄，咱们扩大他生存，扩大他的输出的时候，一定要注意同时扩大一下他的生存，比如说，买点可以带加血的一些装备，比如说这个碎骨锤嘛，咱们可以加血或者加攻击同时进行，也可以增加一个留人的能力。这是咱们和装备，你可以不根据局势走，但你一定要根据装备的性价比来出。就比如说你有人觉得 BKB 啊，这装备神装，厉害，但对面我操拿了五个没有控的英雄，你出那个有啥用呢？
或者是你的走位非常非常之浪，但这个时候你出也是没用。那边反身切到对面海盗王之后，哎，对面的大哥打人其实还是蛮痛的嘛，啊，那边走过去切他一下，哎，一啊杀粉儿，他大招，哎，红没被破，他林肯没被破。那这个时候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林肯法球真的有多大用了吧，就你可以躲避，完全躲避对面致命的一剑。那这边打到这个时候，我也是秉承着就不浪的，现在也就没有去参这波团。但是这个时候我有点按捺不住了哈，毕竟残血在我面前诱惑力是非常大的。我以前看过一个剪辑，是查查做的，叫《残血的诱惑》，一个残血就是引着对面满血的五个人转了半个地图，然后对面那个残血的队友过来了。那现在比赛进行到现在，大家可以看到咱们家优势已经打出来了。打出来之后，咱们扩大这个优势也是非常不错的。虽然说咱们家队友很少去进行到对面野去清野，但这边的话，我会经常有线就清线，我没线的话，我会去骚扰一下对面清线。那咱们打这样的 gank 类型的高爆英雄，就可以像这样的打法去用一下。毕竟打法是很多元化，多样化的，所以你可以就按照你自己的一个熟悉的打法，自己打的比较舒服的打法去进行去打。那这边的话，我打算去出一个三项，啊，对，出一个三零之力。那我这边在出了三零之后的话，说实话，这我自己的一个逃生能力，因为它是有加成，它有加移速，然后包括我的攻速会得到一定提升，还有我的血量，所以说这个装备的性价比其实是非常高的。但是这个法球的话大家一定要注意哈，千万不能重叠。那所以这边的话我也出的非常的小心谨慎，先出了一个小绿箭，而毕竟绿箭的话加攻速移速是和其他法球是不叠加的。我个人估计三零之力的话，可能法球在经过几个版本变迁之后，会把这个固定法球变成一个几率触发。那这样的话三零之力就是一个非常性价比非常高的一个装备了，但是这也只是我的个人臆测而已。因为在梦三的时候是对剑啊，和这个三零之力非常像，哎，那个时候就是经过几个版本变迁，从原本法球变成了一个几率触发。好，那这边咱们废话不多说，先看一下下路这一波，咱们家队友，哎，这个萨丹应该是强，哎，要被留，但这边直接可以打到一个恐乱效果，我反正一手三连直接是打爆敌方的这个双子。其实还是非常硬的，但是这边大招技能没有收到这个人头，啊，这边有一个开果大的死亡天使一刀残血，三血，那这边应该还可以再来一下什么呢？啊，所以说这个喝多了不是很适合打游戏，总是觉得这个人头都是自己的。但确实啊，有的时候人头你不收你会急啊，真的。好，那这边比赛进到现在可以看到，敌方在三分钟的时候破了一路高地，那在二六分钟的时候又迎来一路高地将破，但这边的话我已经开启了我的杀死模式。好，先留敌方一个死亡骑士，那这边可以看到，哎，回头干什么病呢？好，把他吓走之后我就可以安心推塔了。哎，但对面这个大哥的这个输出位置，说实话他的装备起的还不错，但是他这一把总是被进行针对，而且他们家队友保他的力度不是很强。那这边可以看到他在想进行一波火力输出的时候，及时被我的三技能给缴械了，两秒钟不能攻击。那对于一波团战来说，敌方大哥两秒钟不能进行攻击，那是一件非常残念的事情。那边可以看到我反身留下敌方一名英雄之后，我这边三血极限投身，砰，哎，这个大招没有人头啊，好，没事，但他这边开反甲了，不是很敢 A 他家，哎，留个缝子什么的，算了，我先把这个塔给推了。好，那这边出装的话打到现在已经挤进于一个非常顺的状态了，那这样的话对面应该差不多也是要投降了，我觉得两路高地已经破了，按照这个节奏的话我们从上路推下来一波基本上就，哎，对面就没了。所以说这把的话我这个隐匿打的说实话是非常非常顺的，而且这对于节奏的把握还有切入时机也是掌握的非常好。那这边对面点投降了，好吧，那咱们明天同一时间不见不散，我是水彻，拜拜。